好，来，我们再回到刚刚这里来哈。Hello， 谢谢啦，有人回应。好，刚刚是看供给线的变道啊，那我们现在来看需求线的变道，就是如果需求弹性不一样的话，刚刚这个会不会不一样？好，来，那我们把刚才的擦掉哈。好，来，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，如果我现在让需求线改变，好，那弹性大一点或小一点，会呈现在这条需求线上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如果让它画，我把它画陡一点，请问它是需求弹性变大还是变小？需求弹性变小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来，我们画画看哈。啊，需求弹性变小了之后呢，从这一点到这一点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所以它会变这样吗？价格上涨，但是需求量的减少呢，没有刚才那么多。好，需求量的减少没有刚才那么多啊。好，那刚刚的无谓损失是这一块，好吧？现在呢，就会变成是蓝色的这一块，往里面往右边移一点，变这一块，看起来，看起来会变比较小一点。OK， 好，所以到时候就变成说，你可以用不同的弹性大小去比较，它会变大还是变小。好，那我刚刚是用相同的税率来比，那同学可以想象吗？如果现在税率不一样，税率变大。税率变大的话，是这一条线会往哪边移？往左边移会移的多一点。那同学可以想象吗？税率变大，无谓的损失会，对，好。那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就可以来做几个简单的结论啊。一个是税率改变对无谓损失的影响。它大体上会是这个样子的。如果这边是税率，这边是无谓损失，对，那它画起来大致上是会是两个会有同向变动的关系，都税率越大，无谓损失会越大，但是它大概是这个样子，它们画起来大概会是这个样子。税率跟无谓损失之间的关系啊，税率越大，无谓损失会越大，但是它不是直线型的，它大致上会呈现这个样子。好，接下来再请同学思考一个问题啊：税率越大，政府的税收就越高吗？税收会在哪里啊？来画一个简单的图来看一下。刚刚那个图形有点乱了哈，所以重画。刚才我们在写的时候都没有讲，没有写到税收哈。我们刚刚是在强调消费者剩余生产的剩余社会福利的那一块哈。我现在要强调的是税收的。好。从这一点到这一点是课税的效果，对不对？好，请问税收是哪一块？
是不是这一块？对，这一块是政府的税收啊。好，那你发现课税会让价格上涨，对不对？然后，但是整个市场上的交易量会减少。好，但是课税呢，它的影响呢是什么样子的呢？好，假设我现在课少一点，课少一点，没有播到之前，最后的声音。好，课税如果课少一点的话，是不是这样？对不对？它是不是变得比较狭长？对不对？狭长型啊。好，那现在目前这个图形上看起来，本来课少一点是这样，对不对？税收是这样，课多一点看起来税收有没有增加？目前这个图看起来有哦，但是它永远都这样吗？其实不是的哦。当你在课得更多的时候啊，它不见得有这样子的现象。好，那它的现象呢，就有一个经济学家叫拉斐哦，那他就去做了各式各样的情况啊，之后呢，他画出这样子的一个图形啊，就是你让税率一直不断的改变，从很小变到很大，到非常大，不同的税率去改变啊。然后跟税收之间的关系啊，这个是在财政学里面比较会去探讨这个问题。看起来刚开始我们现在看到的是税率比较低的时候，税收比较小；税率提高的时候，税收会增加。但是到达一定的程度之后啊，它不会持续的上去，不会像那样持续的上去。它到一定的程度之后会下来。它是倒 U 型的，本来这样子是 U 型。它是倒 U 型的，好，这个叫 Laffer curve。Laffer curve， 它要表达的是，刚开始税收会随着税率的增加而增加，但是增加到一定的程度之后，税率增加之后，税收会下降。也就是说呢，政府就可以找到一个能够让税收达到最大的那个税率。好，能够让税收达到最大的那个税率。好，这个把它用在所得税上面，也有同样的效果哈。同学，你可以想哈，政府如果课少少的所得税，当他课的很少的时候，你还是愿意工作，对不对？他越课越高，越课越高的时候，你刚开始是想说，我再多做一点，我税让政府课走没关系，我再多做一点，我赚的钱能够去弥补那个政府的这个课税就 OK 了。可是如果当所得税率高到一定的程度之后，你会想说：天哪，我做10个小时，结果呢有一半的所得被政府拿去了，那你还要不要做？你就不想做了，所以你就想说，那我不如做8小时就好，或者做6小时就好。所以才会有一个那个所得税也是有这样子的效果。好，所以它反而会变成是会影响工作意愿，而不愿意再工作。好，那这个呢，就是用来讲这个税率跟税收之间的关系。好，那刚刚讲了两种了哈，好，接下来我们看第3种。政府如果定价格上限，定价格上限啊，那它会带来什么影响？在这里，那本来市场价格应该在这里。好，什么叫有效的价格上限？政府规定呢，你在市面上的价格不能比这个价格还要高。有什么东西是这样表示的？
高于某一个价格，本来供需的价格比较高，规定不能高，哎，好像有一点点那个味道，但是因为水电它不是完全竞争市场，这样话代表比较接近完全均衡。那水电其实它是独占性的市场，所以会变成是用政府的某一个委员会去定那个费率是多少。米酒因为有人囤积，然后把价格拉高，所以就会去定一个价格上限。哎，可以哈，用这样的来解释哈。好，那表示现在市场价格是太高还是太低？对政府来说，政府觉得现在的市场价格太怎么样了，所以他要去定一个价格上限。太高了，所以有效的价格上限一定是低于这个价格。OK， 低于这个价格的才是有效的价格上限，所以这个叫做价格上限。或者叫做 price ceiling， 就是天花板价格，最高不能比那个还要高。OK， 好，所以这个叫价格上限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定了这个价格上限啊。好，我用 S 来表示哈，这个代表 CS 大家都知道叫做什么 ？CS 消费者剩余 ，PS 呢生产者剩余。好，如果我沿用这个 S 剩余的概念，那 GS 就是政府的剩余。好，再往下 ，TS 呢就是总剩余啊，或者就是我们前面所讲的社会福利。OK， 好，那我之后就会这两个混用，就是 CS、PS， 接下来我可能用政府税收，或者就用政府的什么剩。好，那最后一个呢，全部加总在一起，我可能叫做社会福利，也有可能叫做总剩。好，我们就这两个名字都可以通用。好，那如果在这个价格上限之前，先写一下管制前啊 ，P 跟 Q 我们就不写了哈。那请同学帮忙看一下消费者剩余跟生产者剩余。好，我现在符号。我多几个符号啊。好，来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哈，管制前的消费者剩余请用我这上面的符号来表示消费者剩余。管制前 A F G，OK， 好，生产者剩余，这样好像不好表达。等一下有需要我们再写哈，先这样，先这样。好，来，生产者剩余呢 ？B C H。好，那现在没有管制，所以政府没有得到任何的好处。好，那所以加总之后是不是就是 A B C F G H？ 对。
好，这是管之前啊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政府用了这个管制的政策之后啊，原本的供给线在这里，对不对？所以价格变成在这里的时候呢，生产者只愿意生产到这里，对不对？生产者只愿意生产到 Q1 啊，只愿意生产到 Q1， 在这个价格的时候，消费者这么多，生产者只有这样，中间这一段呢会怎么样？发生什么事情？这一段变成供不应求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些会发生什么事情？有人想买，可是没有提供那么多，这有点像棒球，要去看棒球，结果呢就规定那个棒球赛事的票价被定了一个天花板价格，不能比这个高。旁边它就会跑出来 ，OK， 就会变成是 under table 的，就是地下经济就会跑出来。好，那我们目前不管这一块，先不管这一块，我们管现在看到的市场上看得到的被规定的价格就只能在这里。好，所以消费者实际上付的价格在这里，但是消费者呢，他其实心里愿意付的是这一大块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他实际付的是下面这一块。好，所以消费者剩余，来告诉我，消费者剩余，告诉我 ，A， 然后呢 ，B、F， 对，管制了之后变这样，好。好，生产者剩余呢 ？C 剩下 C， 政府有没有得到任何好处？因为它没有课税，所以没有任何好处。OK， 好，来我们来看增减的情况啊。好 ，A、F 都有 ，A、F 都有，对不对？但是多了 B 少了 G， 所以就是 B 减 G， 对吧？好，那这边呢是少了 B 和 H， 对不对？这边没变。OK， 好，所以这整体来说，好，这里要先加。好，所以整体来说呢，整体来说，A、B、C， 对，这不会比较掉 ，A、C 消掉，加 B 减去，对不对？然后 C 减掉。好，所以最后呢是少了 H， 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就是这样加跟这样加要一样。好，我刚刚漏加了这个 C，sorry， 啊，所以这个 C 要加回来。好，那你这样比 A、B、C、F 都有 ，A、B、C、F 都有，但是就跟 H 没有。那你这样加的话，这两个消掉，少了 H 对。OK， 好，所以定价格上限呢，会让整个社会福利呢会少掉这一块。可以吗？好，那最后一种情况是价格下限，来，请同学举